锵锵三人行，哎呦，王老师，我跟扎老师从你这儿真是受益良多呀！啊，又设计，如此丑陋，又设计，没错，这样能支持您，多给我们讲两句。这王老师讲的这个，我觉得挺有意思的，都是大家关心的这种文化现象，比如说小沈阳，嗯，是吧？看的时候嘻嘻哈哈，都这么讨人喜欢，可是呢，完了之后有很多人也骂他，就引起这个争论。所以昨天我听王老师讲这个小沈阳啊，他讲到一个地方我倒是没想到，就是那个小沈阳逗得我哈哈大笑，我也很喜欢他。可是呢，我听到文化人讲呢，说这叫肉麻当有趣啊，说这无聊啊，说这个什么甚至是带坏下一代啊什么的啊。但是王老师居然说我喜欢小沈阳，对吧？而且说小沈阳无意义啊，我就发现你善于为任何事情找到意义。他给小沈阳找出，这是扯到老子去了。但是昨天有一点我很感兴趣，是你说小沈阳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好像他联系到汉朝史记去了。是说小沈阳这个小品里边讲了一句什么话，您给我们这个讲讲。是他就是说呀，走别人的路让别人无路可走。就是因为他就是学各种人的唱法。这个使我想起来啊，就是秦始皇出巡的时候，这个刘邦项羽都看到他这秦始皇的威风，一个说大丈夫当如是，一个说彼可取而代之。我说这种思维方式啊，是有点缺陷的，因为取而代之呢，无非就是你掌完权我掌，我掌完权你掌。他没有一个思想什么的，我要做的比秦始皇好，要进步。哎，我要把这个国家，但你当时不叫国家也行，他叫天下，他以为外边就没有东西了，我要把天下治理得更好，我要让我的百姓更幸福。对，他没有这种思想。所以我觉得这个，我希望小沈阳，我个人第一我喜欢小沈阳，我也爱看。第二呢，我希望小沈阳呢不仅走别人的路，而且走出自己的路来，而且要走得比别人更好，他不是不可能做到。哎，对，那从你真是以小看大哈，就是这设计的问题其实是一个特别大的，就是说我们怎么把传统现代化还要创新的问题，是不是？就是在那天你跟徐老师争吵，不就是这山寨吗？说这山寨到底是好还是不好，也是这么，就中国人的思维里有一种很简单化的，就是说取代就完了，取代换个牌子就夺取。夺取对啊，我觉得这个是要准确的，因为学习是必要的，对，就是甚至模仿都是必要的。你师傅没出徒之前，你徒弟先要学师傅，可是你怎么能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呢？你一定要有自己的东西，你功夫到了一定程度以后，光模仿你是笑不到最后的，你是不能变成你自己的。你还得有创造，对，有发展，有变革，对，这不是这个奥巴马是欠着吗？欠制，但是这欠制啊，是不是也有一个度？对，比如说就说这小沈阳，我发现有人就有点担心，说是中国人怎么喜欢一种，他们也是扯的文化，说这个阴性文化，说这个就是女里女气，然后说你看现在的好多男孩子，这说话就已经娘娘腔了，然后这小沈阳这种叫性别的，甚至他们说跨性别表演，性别倒错，这整个啊。会对所谓下一代哈、性意识、性别的这种意识，那带来什么不好的影响？这不王蒙，我听说是最近在这个香港会上文学讨论会上发表了一篇没错演讲，这我听说性观念跟我们徐老师是不是还有关系？是啊，那个徐子东教授啊，他主持了，他和联合着那个。哈佛大学的王德威，还有这个复旦大学的这个陈思和，举行一个60年文学的讨论会，他一上来他有一个设计，这设计就被推翻了啊，他让男作家在一块聊文学与社会，让女作家一块聊男人与女人，立刻受到女作家的强烈反对。他呢从善如流，他也是学老子的，从善如流。立刻颠倒过来，男作家谈男人和女人，女作家谈文学和社会。嗯，这个男人和女人呢，我倒是想起来，其实这个在这个文学里头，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题材，也是一个甚至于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动力。
对，我就说，就包括这个号召革命的许多作品，都和争取婚姻和爱情的自由有关。你这个很明显吗？《青春之歌》，林道静怎么走向革命的呀？主要是要自由恋爱，他逃婚呢、啊，他逃婚逃出来的呀，是不是？这个巴金的那么多作品，《家春秋》，《家春秋》，对对，他都客观上鼓励着人们去参加革命。尽管巴金写这个小说的时候，当时他不是共产主义者，但是很多人是看完了《家许》去延安的，对，这是事实。奔着恋爱、婚姻、自由去。对啊，丁玲，嗯，是不是？这所以他矛盾，这是一种革命的力量。嗯，哎，这个1949年以后啊，有一个歌唱的人呢，真是这个热泪盈眶。哦，什么歌呢？《妇女自由歌》。旧社会好比那黑咕隆咚苦煎坑万丈深。哎呦哎呦哎呦，这刻骨铭心了，我刻骨铭心。我听得我热泪盈眶。您这个男的，您怎么我？哎呦，你没看他自传，他王蒙那自传三卷本，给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第一本写的真好，尤其是前半段写那个就是自己家庭对这个女性家庭里边的女性的受的这种压抑，然后联想到多少个世纪我们这种礼教对女性的压抑，是特别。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革命的力量啊！哎呀。你听完了这个歌，如果说不掉眼泪，我觉得都不是人，甭管他男的女的。哎，这也有点过了。这是一种，还有一种呢，就是女革命家。这女革命家对这个革命青年的这个吸引力啊。你看巴金的小说里，他没完没了了，老说一个俄罗斯的虚无主义，不是共产主义，不是布尔什维克，也不是孟什维克。而是虚无主义派的革命家的故事，叫夜未央。那实际上按现在看有点像恐怖袭击，是怎么回事呢？一个革命的男青年，是这个女革命家的情人，他呢怀里揣上炸弹，要用人体炸弹去炸那一个总督，正战沙皇的一个最反动的刽子手。然后谁给他打信号呢？是这女革命家给他打信号。女革命家她隐蔽的潜伏的，潜伏到一个楼上，从这楼上看着那个总督来，然后这女革命家把一个灯啊，把一个什么东西打下去，她那儿就拉响这个炸弹啊。但是这很显然了，她这情人也就死了。但是为了革命呢，是不是把一切献给革命？这个女革命家，这是典型的俄罗斯的叫做苏菲亚式的人物。这种苏菲亚式的人物，她吸引了多少人呢？一直到我在小说里都写过，一直到这个二战的时候，所以这个法基耶夫写的《青年禁卫军》里头有一个溜巴，刘波夫呢，这个溜巴的特点，我就说。革命所以有吸引力，因为革命队伍里有无数个苏菲亚和溜巴。啊，您想一想，如果生命诚可贵，哎，爱情价格高，若为自由故，二者皆可抛。哎，而且这个革命者，是一位美女。哎呦，这很重要。全了，对，因为你刚才说这个阴阳，其实。我们老觉得好像女的就代表阴，男的就代表阳，实际上是阴阳结合的，不论是男的还是女的，是最有吸引力的。东方不败了，东方不败，这就是雌雄同体了。就是女的不仅她是美女，而且她还有阳性的那一面，她特又是个烈女，这就更厉害。对，男的不光是赳赳武夫还不行，他最好还是浪漫的，你知道，就是一往情深的，而且是一个很就是侠骨柔情侠骨柔情的，哎，这都是最高的。您说呀，您说那个辛亥革命的英雄人物非常多，什么黄花岗72烈士，什么那个。周荣也写那个革命军的这些，哎，还有很多英雄人物，但是在文学上影响最大的是秋瑾。
秋瑾、嗯、秋瑾、啊哎、秋瑾呢、啊、剑湖女侠、啊、剑湖女侠哎那个哲秋瑾在爱情方面有什么发展我倒不知道我就是说呀、啊嗯、但是她本身那个形象 啊女性的这个女性的形象嗯但是又就是这个谁剑英说的她是女性的形象但是才如此之刚烈对没错哎但是没有人批评她说是啊如果都按就秋瑾树榜样的话将来我们这个女子怎么办没人瞧为什么因为毛主席都说了中华儿女多奇志是不爱红装爱武装有意思是咱们记下广告锵锵、嗯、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觉得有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女人身上如果带了男性大家不认为是问题、嗯、也没人操心叫超女李宇春嘛哎超女李宇春也是这样、嗯、没人操心哎这个刚才说不爱红装爱武装这个没人操心嗯这个我们当年呢就是解放战争时期啊有过一个花木兰花木兰哎就是女扮男装她叫我看啊好像我这有点记不太清了好像是叫郭俊卿啊、嗯、郭姓郭郭俊卿、嗯、他就一直长期的就是他是一个女性但是他和解放军一块打仗后来被评为战斗英雄他男扮女装吗女扮男装女扮男装花木兰花木兰他女扮男装嗯这个呢我们树为英雄模范对对不对类似的事我们还可以想到很多嗯比如说那个有一位河北有一个女作家刘真嗯，他就说他是从小当小八路，嗯，当小八路给送情报，也有前者的情报，对，送情报。但是这个刘震他说，他一直到15岁、16岁以前，他一直推的光头当男孩子，嗯，因为他这样方便，他就不会碰到什么一些轻薄呀，一些什么这些事情，他到处跑当一个小孩。哎，这个我们从来不发愁这个，我们就是怎么见着一个男的稍微有点这个。有点往这方面发展，怎么这一个个就都哎，这个我都那么危机，是不是中国这男性本来就没有自信呢？就有点就怕让肖沈阳都给带成，本来心里就有点，自个儿心里有点感想啊。这个倒是就是说，有两个方面可以说，一个就是说这种男性对自己失去自己的男性特征的恐惧。还真的不是光是中国，比如在美国吧，我知道这个男同性恋，对，他是被阉割的。男，就是异性恋里边的男性对男同性恋的，不管是影片也好，还是社会现象也好，都更抵触。对女同性恋呢，不论是男女都比较接受，因为我觉得这个有关乎于实际上，不管在中国还是美国，还是到现在为止是一个比较男性男权中心的社会，对，所以这个在上边的人要往下走，这是一个很要命的事，而女的要带点男气，等于是一个有英气的女人嘛，女中豪杰呀，她女的带男性，我们很欣赏啊，本来女的很弱，她又有英气，当然这。也有，其实也有负面，就是我们说到女强人，就是说这个女的简直就是完全像一个男性，是很不可爱的女性，其实也有歧视，你知道吗？但是总的来说是这样的。但是说到中国的特别的，我觉得还真的是因为觉得东方代表阴性文化，而且在鸦片战争以来，我们中国老打败仗，这个是心理上有一个阴影，你知道？我就给你举一个例子，就是。拍这个叫什么鬼子来了是吧、嗯、这里面就讲到就是说中国男性里边的女性还是比较刚烈的但是男的好多很懦弱后来我就跟一个朋友聊起来这朋友就说了一句话我后来每次想起来都觉得很扎心他是一个军队的这么一个子弟哈他自己就说他说的其实啊我说这片子好还是支持近乎勇嘛至少你敢暴露自己我那时候就是怂了我害怕了我有耻辱感可是这位男士呢他说啊但是我觉得啊中国这么多年出了问题主要是中国的男人出了问题了然后他特别沉痛地说这句我每次想的就觉得中国的男人他的包袱在这么一个落后的失败的名义下他的包袱更重他特别害怕我们这男人本来就已经是在一个失败的阴影之下我们再抓了再都变成女里女气的他就觉得更不能接受你知道更恐怖的一件事是不是有这么一个因素在里面是这个我还没有想到社会政治上去嗯但是我就是觉得就是你这个说的这是显然的
现在全世界仍然是男性中心。对，你不管你做多少事情啊，你说同工同酬啊，比如说是这个什么这个设立妇女节，设立妇女节更说明它是有这方面，就这一天，就不需要设立，不需要设立男儿节，它不需要，包括这个他是当作开玩笑，这个小沈阳。他一边穿着这衣服，他要强调我是纯爷们儿。没错，哎，他要强调这个。是是。你就演戏归演戏，我是哄着各位大爷、各位朋友、开心、各位叔叔大哥玩儿。但是我纯爷们儿，您这点您信不信？哎，他有这个，其实，在就是东西关系上，中国和西方就等于是中国人就成女的了。对。西方是男的，所以他有这种就是处于弱势的人总有一种就是英文里叫 defensive 是吧，他就自己老要说强调我不弱啊，我不弱，我强，我是男的啊，你们别把我当女的。应该这样的故事啊就更多了。如果咱们呢比如说出一个电影是吧，描写呀、是一个中国人呢娶了一个这个外国的啊，就欧美的一个女孩当妻子，老百姓都觉得很舒服，没错，是吧？如果你这上面演的是一个中国美女啊，嫁给一个白种人，一个干什么？哎呦，这个他晚上他都是晚上睡觉，他都是。我是不是心里自居弱者？是是。就是留有两个电视剧嘛，一个是那个90年代那个《北京人在纽约》，就里边就是说一中国的这男女两口子到了纽约以后，这女的后来爱上一个美国一个洋人白人，哎呦，简直就是可恶透顶。然后这个男主角呢，最后还得睡一个美国妓女才能出气，就我有美钞了，拿那美元往那个美国的那个白人那妓女身上摔呀，我总算我也睡你们，你知道？然后还有一个洋妞在北京，这是把这倒过来了。这变态，这有点变态，这有点变态。后来洋妞在北京就变成一个，就一定要让里面所有的。这个在中国的这个留学生的女孩，漂亮女孩都要爱上这男主角中国的男孩，然后大家就觉得看得特别舒服。哎呀，真是这个，你说这种心理。反过来说吧，是不是这小沈阳太女性了呢？我到现在为止我还没有这么感觉。相反的呢，我有一个相反的感觉，就是1980年呢，我第一次去美国，而且时间比较长。在荷华大学啊待了4个多月，我们那儿有一些欧洲来的一些作家，我就觉得这个欧洲来的作家他怎么说话都是那么大姑娘似的，动作也扭扭捏捏的说话的声音特别的低，他为什么呢？这是 gentleman 啊，绅士。哎呀，绅士 gentle 是什么意思？轻柔的。对，他尖头就是轻柔的嘛。哦、你是绅士，你做什说话做事，你举动都很轻柔的，对，是吧？哦、你如果说是绅士，你一举动都是这劲儿的，都这劲儿的，那就尤其是你看，那不是绅士，那流氓。那欧洲人一说美国，就是最恶劣的美国游客的形象，就是到哪儿你都听着他们的高声大嗓，在饭馆里就他们声音最大。中国游客不也特别没文化？中国人，就是欧洲人看美国。然后我也有一个那个我的就是英文书的出版人嘛，他正好是一个法籍的犹太人，常年住在美国。我后来发现，我一去欧洲的时候，我有一次在巴黎见到他，就突然第一次听见他说法文，因为他实际上小时候是法国长大的。然后他一说法文，我觉得他变了一个人。当时我说实话，我还有点觉得怎么这么娘娘腔啊，这法文。怎么样？因为我在美国住惯了，你知道吗？突然他从英文变成法文，我很不适应。哎呦，我在法国那个卢浮宫啊，我觉得人家法国人看博物馆那叫一个好听啊，不是，就是他你听着一男一女看这个画，对对对，文就你觉得对那种体贴轻柔，哎呀，你觉得是那个气氛真好，是，对，所以我们对这个所谓男子气。所谓男子汉，也不要用一种很草莽的，是吧？很山寨的这种观点看，没错，认为就是说糙爷们儿才算。对对，而且我倒说实话，我觉得小沈阳这种，就是说一个人敢承认，一个男人敢承认自己的阴性的那一面的人，其实是有自信的。
他不怕，你知道吗？就是说其实他、这可找着知音了、这小沈阳可找着知音了，我就这样怎么样。而就是说那个好多人男的往自己身上贴胸毛的那种嘛，恰恰是他其实不自信，对对对，生怕人觉得我不爷们儿，你知道我处处都要话都是横着出来的，做的梦都是害怕被阉割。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那王老师说了半天，您这个作家，您喜欢什么女性形象？是，那是我觉得呀、这个世界上啊，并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是不是？我刚才说到了，苏菲亚式的，对，是吧？刘波夫纳式的，这种革命的女性，但是也有另外的式样的，比如相对比较文静的，相对不愿意参加这些。政治斗争、社会斗争，更不要说武装斗争的这样。我一听就知道您说的是谁了，崔老师、啊。是，那说的是太太。对，那不，我就说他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情况。我认为世界上的许多事儿啊，都是多种多样、多元。你不能拿一个东西当标准去衡量别的。回过头来，咱们前几天说的啊，说聂甘努那很好、但是你不能拿聂甘努当尺。哎，说你怎么不像聂甘努啊？对，怎么不铁骨铮铮啊？是吧？你怎么没坐那么长时间监狱呢？对，你肯定不如聂甘努好。我说这么一个思想的方法，这也就基本上属于这个，就是智力上有一些智障，属于一种智障。女性也是各式各样的，有麦当娜似的，那个咱们看节目就喜欢的，没错没错，是不是？你请他家里来，你不一定招待得起的呀，是不是？对，我就记得有一次那个开那个在山东开一会，就张贤亮好像说一句话，就人家老觉得说你看。张天亮，你就那么好色，喜欢各种各样的，然后人家王猛多好，然后可是王猛对张天亮很宽容，就是很欣赏，然后就有人说了，张天亮就上来说了，那王猛他碰到的最好的女人，当然。